的故事是这样，因为我们总是一个爱说笑的人，可是我们总是在心中会有一个爱不到的人。如果这时候你看到我的脸上带着笑容，但是却有泪痕，不要问我，因为我永远都在等。王八蛋，好了，这是我的歌词啊。走在人群中，是个爱说笑的人。原来他连这个厉害，连这个梗都要偷。最重要的失恋，他也剽窃。对，他还要偷你的歌。但是因为不能这样说，因为这首歌真的很贴近我们。真的。我们就算受伤了，我们还是散播欢笑给大家。对，我们笑中是带着泪在笑。这个很感人。好啊，哇，大飞的歌。对，大飞的歌。孤单的我。歌一唱完，你们就要亮答案了，来哦，就不能再写了。是才能出现，亲爱的你，好想再见你。大飞，好想再看一次。来副歌，亮答案，一二，亮答案，亮亮，请亮。最爱你的人是我。阿里山吗？因为阿里山有日出啊，不是晨曦，日出有晨曦啊。哦，一起来看，而且现在不是阿里山，是最爱你的人是我。他喜欢的是阳明山的阳明山。安慰他，因为我歌名还写错。你写什么？对，我写最爱你的人是我。